老妹儿，嘎水稻呢？嘎水稻呢？哎，你会嘎吗？哎呀，不会嘎，那刀快呀，这刀嘎水稻可快了，一嘎呀，你看，嗖嗖的干起出来，可透能了，这小镰刀啊！老妹儿，哎，嘎水稻了？那嘎水稻呢？还是水稻，你会嘎吗？刀快吗？这个刀快呀，它是6.5猛钢的刀头啊，割玉米、割水稻，你看干起活来，刷刷的呀，老透了。这个刀行啊。